大家好，我是 YC 亮，来自 GM Communication。怎样Berhad坚持了3年 WeMiGo Apps， 我付出的终于看到成果了。用了 WeMiGo Apps 之后，我发觉到烂苹果在我们的公司里面消失，反而制造更多好苹果。因为我看到员工以前不愿意付出，直到现在他很肯为自己的一些 task 而去做到更好，然后还愿意去加班，拜6礼拜也来做。在这个奖励制度，我发现员工已经清晰目标跟方向要做些什么，帮助了员工完成梦想之外，我还帮助到公司增长业绩，而且还复制了几个人才成为领导。这个 WeMiGo Apps 我会介绍我身边的伙伴还是其他的朋友，因为可以帮助快速成长。